哎呦我的妈！今天用气球给你做一个小闹钟。月亮月亮你也是，迷茫的人太羞耻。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你了。不要扔，我能用它给你做一台照相机。我信你个鬼！月亮月亮你也是，哎呦我的妈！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你了。我的眉笔怎么坏了？你能用气球给我做支眉笔吗？夜啊夜太孤单，我太过思念，思绪哀愁万千。哎呦我的妈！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你了。我的电话怎么坏了？你不是用气球什么都能做吗？用气球做一个呗。那是叮叮来叮丢，后街无尾巴。什么？你要给我点赞？谢谢你啊！祝你新年快乐，给你拜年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啊！今天用气球给你做一架直升飞机。哎呦我的妈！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你了。师傅，你看我的头发都长了，你能用气球做把剪刀给我剪剪头吗？ Are you okay? Hello, thank you, thank you very much. Hello, thank you. 哎呦我的妈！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你了。啊！今天用气球给你做一个钢铁侠。来吧，展示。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你了。我的锅怎么坏了？你不是用气球什么都能做吗？用气球做一个呗。 Are you okay? Hello, thank you, thank you very much. 哎呦我的妈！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你了。叔叔可以给我做个裙子吗？我没有气球啊。我拿的有。哎呦我的妈！那阳下，乌云纷纷，是谁家的姑娘？我走在了那座小。叔叔阿姨可以给我点个赞吗？这不是气球叔叔吗？你能用气球给我做一件衣服吗？不要扔，我能用它给你做一个高低床。我信你个鬼！月亮月亮你也是，迷茫的人太羞耻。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你了。不要扔，我能用它给你做一辆电动三轮车。我信你个鬼！月亮月亮你也是，迷茫的人太羞耻。哎呦我的妈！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你了。我的拖把怎么坏了？你不是用气球什么都能做吗？用气球做一个呗。 Are you okay? Hello, thank you, thank you very much. Hello. 哎呦我的妈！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你了。你不是用气球什么都能做吗？你要能用气球给我做一个割草机，你才算真牛。月亮月亮你也是，迷茫的人太羞耻。哎呦我的妈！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你了。你不是用气球什么都能做吗？你要能用气球把这个滑滑梯做出来，你才算真牛。哎呦我的妈！我的灭火器怎么坏了？你不是用气球什么都能做吗？用气球做一个呗。 Are you okay? Hello, thank you, thank you very much. Hello. 哎呦我的妈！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你了。我的台灯怎么坏了？你不是用气球什么都能做吗？用气球做一个呗。 Are you okay? Hello, thank you, thank you very much. 哎呦我的妈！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你了。你要能用气球给我做个超级玛丽，我就送你一支口红。 There's a girl, but I let her get away. 停停停，你还等什么呢？赶快也试试吧。我的茶壶怎么坏了？你不是用气球什么都能做吗？用气球做一个呗。 Are you okay? Hello, thank you, thank you very much. Hello, thank you. 哎呦我的妈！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你了。不要扔，我能用它给你做一个书包。我信你个鬼！月亮月亮你也是，迷茫的人。哎呦我的妈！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你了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今天用气球给你做一个能拉货的拖拉机。来吧，
展示。也没人给我点赞，你愿意给我点一个吗？谢谢您了。